盘点六位使用意念变身的奥特曼，你都认识几个？点个赞你就能看到了。第一位，杰克奥特曼。第二位，德凯奥特曼。要是让他跑到城里，我们就保不住他了。索曼，你没事吧？索曼，接下来发生的事，一定要替我保密啊！副队长，看我的吧！拜托你了，再借给我一次力量吧！德凯奥特曼，闪亮型！杰克一家奥特曼，不可以啊！第三位，奈克斯特奥特曼。为黑暗梅菲斯特。第五位，迪迦奥特曼。第六位，阿古茹奥特曼。刘强出入龙，剑锋撼动，一笑破苍穹。长江刺破云霞，放下一身牵挂，望着寒月儒雅，孤身纵马，生死无话。风